我叫江杜生，是礼部尚书的大小姐，生来自带凶劫。出生就被送入南禅寺，一养18载。寺里不念佛，只教我捉鬼画符。如今师父得知我善缘已到，让我立即下山化缘。人人都笑我是个江湖骗子，可我江杜生，渡生，渡死，渡恶，渡魂，渡苍生。唯独不渡没脑子的蠢货。大小姐，府邸到了，老爷与夫人想必已在府中等候。我的儿，我的儿啊！你是娘，我是娘啊！对不起娘，娘许久都没去看过你。你爹和2位兄长因公务外出未归，你妹妹她身子不适，正在房中休息。我的院子在哪？你住的院子在这边。都退下吧，不用跟着了。是。杜生，你是不是在怪我们？若我说不怪，那是谎话。只是我很好奇，为什么这些年你们再也没来看过我，一次都没有？是娘对不住你，只是你妹妹婉晴出生后，身子不弱的跟小猫似的，3天2头的病，我们寻遍了名医都不见好。后来没办法，去求了护国寺的大师。那大师说你命格孤煞，八字太硬，易冲撞了体弱之人，若与你亲近，婉晴便养不活。娘也是慌了神，才把我忘了。确实是一个可以接受的解释，但我不接受。杜生，你一路奔波，一定累了，好好歇息吧。等你爹和兄长们回来，我们再过来看你。进。老奴赵氏，给大小姐请安。老奴是夫人的陪房，如今长着内院人事，夫人心系大小姐，特吩咐老奴拨一批伶俐得力的丫头来伺候你。大小姐，这是婢子们的名册和大致情况，您且随意挑拣，若有不合心意之处，随时可换。3魂7魄，竟只剩最后1魂4魄在勉力支撑。说吧，哪儿来的孤魂野鬼，强占这姑娘的肉身多久了？说吧，哪儿来的孤魂野鬼，强占这姑娘的肉身多久了？
与你何干？去。让我来看看，你这只霸占他人肉身的鬼，长什么模样？嬷嬷，救我！去！你是厨房老李家的儿子吗？是他，那个半月前失足落井的李栓子。天啊，他不是死了吗？怎么会附在小环身上？难怪觉得小环这几日行事古怪。冥顽不灵，魂系离散，破无望停留，敕令逐。阴阳有序，生死有别。既知生死，为何不入轮回？反要强占他人躯壳，徒增罪业。你不是从寺庙出来的吗？佛家讲究的不就是慈悲为怀，普度众生？我与小环的事，是我们自己的因果，你凭什么多管闲事？哦，忘记告诉你了，我除了拜在南禅寺住持门下，另还有一位师尊，道号玄七真人。所以，谁告诉你我只是个佛门弟子？福生无量天尊，我乃佛道双修。佛道双修，那你更应该明白情之一字，超越生死。我对小环一见倾心，生前无缘，死后能与她同一个身体长相厮守，有何不可？你既修佛，为何就不能成全我这点心愿，非要赶尽杀绝？成全？你口中的长相厮守，就是抢占他的身躯，磨灭他的意识，让他成为一具承载你私欲的空壳。你说佛家讲慈悲，可惜了我师父教我经文符咒，渡人渡鬼，但独独没教过我要对你这种强占他人躯壳还自以为情深似海的男子讲慈悲。若有冤屈，去阴司诉说，但占据生者肉身，戕害他人性命，此路不通。大小姐，是老奴失察，让这等污秽之物进了您的身。老奴这就去禀明夫人，再为您仔细挑选一批干净得力的人来。不必，就他吧。是，大小姐仁慈，是老奴狭隘了。老奴先将他安置在厢房，请个郎中瞧瞧，待他身子大好之后，再送来贴身伺候。
这些时日，您若有什么吩咐，只管先喊外院的几个3等丫鬟。您看这样可行吗？面容端正，眉眼间距较宽，山根不低，鼻尖圆润，沉稳持重，无谄媚相，是个忠心护主的。大小姐，可是觉得有何不妥？没什么，就是觉得嬷嬷处事周到，人很好。这个劳烦嬷嬷放在那丫头贴身之处，稳固她离散的魂魄，免得留下病根。是，老奴一定办妥。对了，今日这院里发生的事儿，若是有一个字传了出去，我就只好放几只小鬼，半夜去找你们聊聊天了。不敢不敢，奴婢们什么都没看见，什么都不知道。你吓唬他们作甚？一群普通人罢了。你吓唬他们作甚？一群普通人罢了。这你就不懂了。我这人呢，天生一副菩萨心肠，最是慈悲。最爱看的就是别人被吓得花容失色的有趣模样了。真好啊，又回到长陵了。许医说，明日我便去拜访许家。谢谢你。如何？那孩子，他还习惯吗？身边都选了哪些人伺候？回夫人，大小姐性子颇为沉稳，并未多挑，只暂留了一个2等丫鬟在身边使唤。他还是在怪我，对不对？我知道我不是个好母亲，可当年送走他，我心如刀割，我也是不得已呀。夫人，此法乃是向天借命，此女命格奇特，煞气太重，冲克6亲，唯有置于佛前，以佛法徐徐化解，或可有一线生机。若留在府中，只怕熬不过半月。此女生来便为渡劫，或渡人，或渡己。贫僧便为她取一名渡生，望她能度过此生灾厄，亦能度化他人。去，拿着我的对牌，即刻去请云锦坊的陈师傅来一趟，要他带上最新的料子，给杜生量体裁衣，春夏秋冬的常服、礼服、旗装都多做几套，务必精致合身。再去真龙阁，让他们把新到的赤金点翠头面、洋日白玉镯，但凡精巧贵重的都挑出来，一并送到大小姐那里去。是，夫人。这是府里的规矩，都放仔细些。大小姐，这些都是夫人亲自过目挑选的，您看看是否合心意。衣裳也都是按照您的喜好选的淡雅素净的纹样。可以。还有一事禀报大小姐，老爷和2位少爷都已回府，稍后会移步过来，与您一同用晚膳。是。徐一卓，你说他们这究竟是什么意思？人心是复杂的，尤其是为人父母者。我猜想，他们大抵是心怀愧疚。愧疚？既然当初选择了舍弃，
如今又何必做出这番情深意重的姿态？是为了让自己心安，还是演给旁人看？或许是两者皆有。当年送走你是他们迫不得已的选择，而今对你好，或许也是为了填补他们心里那块为了小女儿遗忘你而产生的愧疚。20岁前的死局，唯一的解脱之道。徒儿啊，你的孽缘呸，你的善缘已至，是时候下山了。师父，您给句准话，我这条命究竟还剩多少时间？阿弥陀佛，善缘到了，自会明了。世间万般境遇，皆为修行。下山去，经历便是功德。你在佛前这18年，借着香火愿力，勉强镇住了命格和体内的凶煞。然，此法如滴蓝红，非长久之计。若20岁前寻不到那人，觅不得那唯一的解脱之道，届时纵使佛陀再现，为师也无能为力了。寻到那人后，那解脱之道又是什么？不可说，不能说，不必说。应观法界性，一切依心造。你的路，终须你自己去走。去吧，记住，菩提本无树，明镜亦非台，诸相非相，即是真相。大小姐，老爷夫人和公子们都过来了。杜生，这是你大哥江之远。妹妹，这是你二哥江之恒。请进。连声招呼都不打，这个妹妹当真好生无礼。独生，回家了就好。往后若有什么短缺，或是想添置些什么，只管跟你娘说便是。好。杜生，你妹妹她身子还有些不适，怕过了病期给你。今晚就没一起来用膳，改日再让你们姐妹相见。无妨。这些年，家里虽不曾去看你，但每月都给南禅寺送了足够的份礼银钱。你怎么衣着如此？因为我将它们都用于布施行善了。师父说，唯有积累足够功德，或能稍稍压制我这不祥的命格，求得一线生机。这些年，让你独自在寺中清苦，委屈你了。确实。最初那1-2个月，我总是坐在寺庙的山门石阶上，从天蒙蒙亮，一直等到日头西沉，山影吞没最后一道霞光。后来我发现，你们再也不会来了，自然也就不等了。几位慢用，我出去走走，消消食。是我们对不住这孩子，我们欠他太多了。
就算我们亏欠在先，他这般态度也太过失礼了。从见面至今，连一声父兄都不曾唤过。说书唱戏，总要凄惨些，才好引人唏嘘，不是吗？其实，我刚才席间所说，也并不全是假话。凡我所失，终非我有；既非我有，何妨放手？不属于我的，即便曾经得到，也终将失去；而那些真正属于我的，无论绕过多少弯路，最终都会抵达。夫君，我昨日心绪纷乱如麻，忘记与杜生提及婉晴和燕昭的婚事了。明日楚家便会正式登门送聘，此事不能拖。你待会儿便去杜生那儿，与他分说清楚，总要让他有个准备，免得临时知晓，心中更难接受，也与婉晴生出不必要的嫌隙，徒增家宅不宁。这门婚事原是杜生的，可如今偏偏燕昭见与婉晴两情相悦，情根已深，这也是强求不来的缘分。无妨，杜生那孩子瞧着是个明理的，他会理解我们的处境和难处。夫人，大小姐可起身了，我来看看她。回夫人，大小姐她一大早就出门去了。出门？她昨日才从寺里归来，对着长陵人生地不熟，能去哪里？劳烦通传，我想见你们家夫人。请问姑娘您是？你只需带一句话进去。许遗书让我来的。去！我们家大小姐闺名岂是你能随便叫的？她远嫁天水城多年，距此千里之遥，怎会托你前来？莫要在此胡言乱语，速速离去！你阿胶日月胶低陷，复原早断，应在你5岁那年秋日，与水相关。你眉淡且散，兄弟宫暗淡，应是家中独子。现在可以去通传了吗？小姐，请进。有劳了。恕我眼拙，不知姑娘是哪家的千金，又如何识得我家遗书？晚辈江杜生，劳烦夫人平退左右。现在可以说了吗？许遗如托我带句话，娘，我想回家了。娘，我想回家了。遗书，你记住，天水路远，人心叵测。倘若有一天你真的后悔了，你就找人给娘捎这句话。娘，我想回家了。届时，娘就是拼了一切，也定然派人去接你回来。你说他出什么事了？他死了。不可能！若真出事，王家为何不曾报丧？为何？不会的，去年年末我还收到了遗硕的家书，他说他在天水一切都好，还说等他父王瑞来年年底述职回京，便一同回来省亲。3个月前，他无意中发现王瑞豢养外室，争执间被王瑞失手推搡，后脑撞在墙上，当场就没了气息。我不信！许一若死后，王瑞对外宣称他是因病亡。
一面扮演着深情，一面却日日宿在外室的榻上。2个月前，我途经天水城时，遇见了魂魄徘徊不去的他，因执念太深，难入轮回，就这么不上不下的困于人世之间。江姑娘，你的意思是？他的魂魄此刻就在这里。天地无极，乾坤界法，真形显现。出！遗书，我的儿啊！江姑娘，江姑娘，沈氏，我求求你让我摸摸他，让我再实实在在的抱他一次，就一下就好。将此符佩戴在身上，可保你不被阴气侵蚀。许一书，给你半炷香的时间续话。娘，女儿错了，女儿当初不该一意孤行，不听您的劝阻，执意要嫁给那王瑞。不是娘错了，是娘没用，明知那天水城山高路远，却还是心软让你嫁了，是娘害了你啊！娘，请您一定要派人去，将女儿的遗体从那个肮脏的地方带回来，我不要留在王家的祖坟里。光是想想都觉得恶心。好好，你放心，娘让你阿兄亲自去办这件事，一定带你回家。来人，立刻派人去寻老爷和少爷回府，就说家里出了天大的事。许一书魂魄不宜在外久滞，我要将它收入骨笛之中，这只养魂笛能滋养他的魂魄，防止魂魄继续消散。好，一切都依姑娘所言。许夫人，我先告辞了。待贵府将许一说的遗体顺利运回，再遣人寻我。届时我为他做法事，助他魂归地府，重入轮回。适才多有失态，语气不好，还请江姑娘见谅。报酬就不必了，他已经付过了。在天水城时，用的是王瑞藏在书房地砖下的私彩。若寻我，可到礼部尚书府。礼部尚书府，江杜生。礼部尚书府那位据说命带凶劫，自幼被寄养在佛寺的江家大小姐，原来是她。来人，夫人有何吩咐？去库房将那匹月光纱还有那套红宝石头面找出来，差人送到礼部尚书府，指明交给江大小姐。江大小姐，去办吧，仔细些，莫要张扬。是。姑娘，咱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确实，人多眼杂，不好动手。是你自己从他身上下来，还是我动手，把你从他身上打出来？看不出来啊，是个行家。大师，您就行行好，高抬贵手，放我这一回呗。这人八字轻，我就是图个新鲜，借他的身子玩半个时辰，见识见识这长陵城的景观。玩够了，腻了，自然就走了，保证不伤他性命。好啊，我对鬼魂一向最宽宏大量了。
老实点。怎么回事？这人怎么突然倒了？是中邪了还是发病了？占了别人身子玩玩，你这玩法，代价是他的阳寿精气。玩够了，他也该油尽灯枯了。是找个由头扔给官府，还是丢在这里自生自灭？这是怎么了？好浓郁的紫气，这煞气竟能压制我体内的凶煞。离死前师傅说的孽缘，莫非就是他？姑娘，这人方才还好好的，突然间就晕厥了过去。来人，将他扶到一旁阴凉处。有劳。既然如此，我便先行一步了。你叫什么名字？谢剑尘。世子，大夫说那男子元气有亏，才会突然昏厥，休养几日便可无恙。去查一下，方才那位姑娘是哪家府上？是。说吧，姓甚名谁，怎么死的？为何要强占凡人躯壳？大师饶命啊！小的名叫王大壮，生前长得丑又穷，连女子的手都没碰过，好不容易死了，就想借个好看的皮囊玩半个时辰，看看风景就去投胎。就是刚才看到大师您生得太好看，心里痒痒，没忍住自己才出言不逊。这么说，并非有意作恶。对，我才上身半炷香，绝对不敢伤人。我可以为你施法，暂时塑造一个可供驱使的躯体，实现一道自行消散。期间不准伤人，不准惊吓妇孺，更不准再调戏女子。如有违背，便叫你尝尝魂飞魄散的滋味。谢谢大师，谢谢大师。但是你得替我去查一个人。大师，您是想让小的去打听那位谢公子的情况？大师，您莫非是瞧上人家了？你是不是想立刻再死一回？跟我回府，回去便替你剪纸成型。对了，忘了告诉你，方才打入你魂体内的是追魂符，任你逃到天涯海角，九幽黄泉，我也能将你揪回来。不敢，大师法力无边，小的打死也不敢跑啊。杜生，你回来了，你这去哪儿了？怎么了？有什么事吗？娘是有件事儿想跟你说。什么事？是关于和你指腹为婚的楚家燕昭，他和婉清不知怎的就情愫暗生，两情相悦了，所以你们是想让我主动将这门婚事让给他，是吗？不是让，是成全。杜生他们是真心相爱，强扭的瓜不甜。原来这叫成全。师父常说，我命带凶劫，这18载光阴看似安然，实则是向天借来的时间，而这代价，就是要我渡遍众生。这婚事送他又何妨？杜生，娘的乖女儿，是爹娘对不住你，你放心，娘一定会补偿你的。你想要什么，尽管跟娘说。我累了，那你好好歇着，
娘就先走了。去吧。大师，这脸怎么能比我那原身还要丑上3分？这走出去，别说吓哭小孩，连隔壁村的狗都得被我吓跑3条街。哦，算你倒霉。本大师现在心情欠佳，难免有失水准，你就暂且先将就着用。什么人啊这是？还大师呢？就知道欺负我这种没人疼没人爱的短命鬼。徐一叔，你说，可有什么法子能让我彻彻底底的脱离江家，嫁人除外？为何一定要离开呢？我愿意离寺下山，有部分原因是想看看这因果纠缠的家字之下，是否还有我半寸容身之地。如今看来，答案已经分明，万念纷杂，不可乱我心。说我当初能有你此刻半分清醒，看出那所谓良缘背后的虚妄与算计，当断则断，或许也不至于落得今日这般生死异乡的下场。江姑娘，你若真想脱离江家，又不想背负不孝忤逆的骂名，不被那些礼法俗之所诟病，你就得站得足够高，高到让江家女儿这个身份再也无法定义你，束缚你，甚至需要仰望你，高到让礼部尚书府都只能成为你身后的背景，而非头顶的穹盖。站得比尚书府还高。大小姐，夫人和二小姐过来了，已经到了院门口，请他们进来。杜生，这是你妹妹婉晴，身子刚好些，听说你应下了那件事，心里过意不去，非要亲自来谢谢你。姐姐，多谢你成全我和燕昭哥哥。五官确有3分相似，只是这面相，是我灵力至测，还是这长陵城藏龙卧虎？他的命格究竟被什么遮蔽了？杜生，二位还有什么事情吗？过几日长陵有个赏花宴，是郡主府办的，最是热闹雅致。娘想着带你一同去散散心，也好多认识些人。你妹妹也去，正好做个伴儿，姐妹俩也好多亲近亲近。如果你不想去也没关系。是啊，姐姐，那宴会可好玩了，还有从南方来的戏班子呢。好啊，去看看也无妨，正好弄明白这长陵城里我看不透的面相到底有多少。杜生啊，那到时候宴会上，若是有相熟的人家，或是哪位夫人问起你和燕昭的婚事，
你的意思是，如果有人问起，我便说是我自己体弱，又与佛法有缘，自觉配不上良人，故而主动提出，自愿将这门天作之合的姻缘让给了江婉晴，是这样吗？杜生，只有这样说，婉晴才不会落个抢夺嫡姐姻缘的坏名声啊。她还小，将来的路还长，名声若是坏了，一辈子就……为了保护小女儿的名声，就要大女儿编织谎言背下所有，偏心至此，多说无益。知道了。好孩子，晚膳想吃什么？娘亲自下厨给你做，或者叫厨房炖点补身子的汤。你太瘦了。哪还需要用什么晚膳？看见你们二位，我已经饱了。二位若无事，就请回吧。我有些乏了，要歇歇。娘，你看他那个样子，冷冰冰的，说话还阴阳怪气。不许这么说，你姐姐她愿意把婚事让给你，你要记着她的好。他这样是在怨我，怨我这个当娘的偏心。没事，以后日子还长，娘会加倍补偿她的。我现在好像有些明白你为何执意要离开了。人心生来就有偏向，本不稀奇，10个手指上有长短，父母对子女也很难做到全然一碗水端平。可你母亲她这心偏的，未免也太过了。无所谓了，只是眼下身上银两尽缺，处处掣肘，实在不便。不行，得出去转转，看看这长陵城里有没有哪个傻子啊呸！看看有没有哪位与我佛有缘的有缘人，结个善缘，化点缘来试试。你且留在屋里，借着安魂香的余力，好生养养魂体，稳固根基。明日若有机会，再带你出去放风。这位姑娘，是想问姻缘，还是问前程啊？我都不问，我给你银子，我给你算一卦，若我算的不准，这银子白送你，如何？哟，这倒是新鲜事儿。这姑娘说什么？她给算卦的银钱，她来算。这是谁家的姑娘？生得这般标致，莫不是个这里不太灵光？谁不知道这徐半仙儿在这儿摆了半年摊？这姑娘怕是要自讨没趣喽。也罢，老夫今日便与你结个善缘。姑娘既然有此雅兴，便请开口吧。若真算得准，老夫也认了。你额角日月角低陷，主父母缘薄。若我未曾看错，你应是在幼年，约莫7、8岁上下，便以父母双亲俱失。你眉淡且散，眉尾下搭，兄弟宫虽有牵连，却显疏离。你应尚有一位兄长在世，然你们兄弟2人早已分家另过，情分淡薄，甚至多年不曾往来。再看你妻妾宫，平坦无肉，且有隐约的横纹截断。你此生应是无妻无子，孤寡到老之相。小姑娘倒是打听得很清楚，老夫在此摆摊半年，这些陈年旧事我也与人说过，只要稍加打听就能打听出来。哦，街坊邻里连你命宫中那道显示35岁有一生死大劫，幸得贵人相助，方能化解的痕迹也清楚。你究竟是谁？你山根左侧有一颗机不可见的小黑痣，此乃客死异乡之兆。道长，你并非长陵城人士吧？而且，你故乡
应在西南方向，且进水。如何，老先生？我这一卦可还算得准？姑娘，不，仙师，方才是在下有眼无珠，冒犯了仙师，还请您千万海涵，大人不计，小人过。无妨，我并不是要与你为难，只是想借你这摊位一用。仙师您请，您尽管用，能用小老儿这摊子，是小老儿的造化。今日出临贵地，结个善缘，免费算一卦。哦，免费算卦，有意思。来，给小爷我批两句，就算小爷我今日运势如何，可有桃花运啊？子时楼台，当具水声。姑娘，您府上在何处？在下有一位好友，家中近日出了些匪夷所思的怪事，便请高人都束手无策。若姑娘得闲，可否请您一步一关？明日午时我还会再来，届时你可带你那位好友过来。只不过明日解惑便要收费了。一定，明日在下必定携友前来。抱歉，明日恐怕还得借你的摊位一用。这个算作明日的租金。仙师，您这是折杀小老儿了。您能用这摊子，是小老儿的福分。这酒楼掌柜是旧时，不收钱，您千万别客气。只是仙师方才点破那客死异乡之兆，让小老儿心中难安，斗胆请教仙师，这劫难可有法子躲过去？西南300里是你生机所在，记住，明年开春后莫进大江大河，尤其要避开行船之事。如果他日遇到一片杏树林，不妨进去走走。若见到有人出滨抬棺，并非凶兆，反是你的造化，切记莫要回避。多谢仙师指点，仙师恩德，小老儿没齿难忘。还愣着干什么？立刻让所有出去寻找大小姐的人全都回来！都给我听好了，今夜之事，全都给我烂在肚子里。若是让我听到外面有半点风言风语，是，都下去吧。是。杜生，你去了何处？哟，这么热闹啊！不知道的还以为我院子里半夜唱大戏呢。不过深夜带着这么多人齐聚我这小院，不知是有什么大事。杜生，你去哪儿了？方才许家特意派人送来了厚礼，说是感谢你。东西我们都给你送来了，可你人却不在。你一个姑娘家，这么晚去哪儿了？还有，你什么时候识得了许家的人？你们来的正好，我啊，刚刚觉得月色不错，出去抓鬼了。二哥，世上真的有鬼吗？他说的是真的吗？别听他胡说八道，装神弄鬼吓唬人罢了。他眼神平静，没有丝毫玩笑。许家突然送来谢礼，还有徐府今日的动静。好了，志恒，你妹妹胆子小，先带她回去歇息。杜生，过来，爹有话要问你。我累了，不想说。许家送我的东西放下，你们出去。父亲，时辰确实不早了，妹妹想必也奔波累了，有什么事，不如等明日大家都冷静些再说。是啊，夫君，杜生肯定累了，让他先歇着吧。有什么话，明日再说。
夫君，你说杜生他刚才说的，该不会是真的吧？他真的会抓鬼？大师，我查到了。大师您好眼光，那位谢公子来头大的吓人，他是国公府的世子爷，母亲是已故的永安长公主，当今上是他嫡亲舅舅。最重要的一点，这位谢世子至今尚未婚配，听说国公爷替他相看名门贵女，结果不是得怪病就是破相，定亲礼刚下，女方家祖宅就走水。护国寺高僧说了，这位世子爷命格特殊，身带极重煞气，寻常女子压不住，强行婚配有血光之灾。煞气带紫气，对我可是大补。可一个国公世子，身上怎会有与国运相连的紫薇之气？有点意思。世子。大师，您居然还养了别的鬼，那我算啥？这位鬼友有礼了，我叫许一硕。我叫王大壮。他这么好看，我却是个歪瓜裂枣的纸片子，这也太丢鬼了。今天这事儿办得不错，本大师心情尚可，兑现承诺，给你重新捡个身体。真的，谢谢大师。我要个俊朗的，像今天那位谢世子那样，稍微差一点点也行。大师，我不要当女子，我要当男子，顶天立地的男子汉。您怎么能给我捡个女子的身子？这样我以后怎么见鬼啊？你这鬼好生无理取闹！你生前不是自诩相貌丑陋娶不到媳妇儿，如今本大师大发慈悲给了你顶好的相貌，你还嫌弃？再说了，你这新身子走出去，保准比很多真女子还引人注目，有何不好？出去找外面守夜的丫鬟，就说你是我新来的贴身丫鬟，让他们准备热水，我要沐浴。哦。属下等奉命暗中查探那姑娘踪迹，但总感觉有东西遮挡，最后跟丢了，请世子责罚。哼，哦，连你们都能跟丢的人，看来他是真有些不寻常的本事。着人暗中留意长陵城之中眉心带有朱砂痣的年轻女子。是。世子，义彻公子来了，说有急事求见。让他进来。阿晨，阿晨，我跟你说，我今晚遇到一个女子，一个看面相的姑娘，她算得奇准无比，我觉着她说不准真能帮你看看。慢慢说，怎么回事？你是没看见她那气度，清清冷冷的，说话跟念鸡语似的，每个字都砸在人心坎上。那徐半仙儿在她面前跟个老鼠似的，当时那场面简直绝了！我活这么大，第一次见这么硬核的姑娘。要是阿晨能得她相助，那煞气说不定真有救。坏了，我当时光顾着震惊，忘记问她姓甚名谁，府上何处了，只记得她说明日还会去那摊位。阿晨，你怎么了？难道你不信？一彻，你所说的那位姑娘，眉间是不是有一颗朱砂痣？你，谢近臣，你什么时候偷偷学会算卦看相了？居然连这都知道！果然是他，
眉心朱砂，清冷如雪，却身怀艺术。看来明日的挂摊，无论如何都要去一趟。奴婢小环，多谢大小姐救命之恩。我不喜人近身伺候，你平日只需负责院中洒扫，有事我自会唤你，无事不必进屋。下人们都说大小姐神神叨叨，脾气古怪，没想到竟给我这么大的清闲。是，奴婢明白了。大小姐，大公子来了，让他进来。是。杜生，这些你拿着，以后缺什么、短什么，或是想垫着些什么，直接跟大哥说。什么意思？不用，我自己有银子。没什么特别的意思，就当是大哥的一点心意。你刚回来，家里许多事让你受委屈了。你要出门，刚到长陵，许多地方不熟，我让几个稳妥的仆人跟着你。不必。对了，听闻你未来的妹夫今日要来府中下聘，这样的大日子，你这个做大哥的，不去前头帮着张罗张罗，瞧瞧热闹？杜生，你也是我的妹妹。去，远远跟着大小姐，务必确保她安全。若非必要，不要打扰，随时汇报行踪。是。后面跟了个蹩脚的尾巴，还是先甩掉再说。我只是想溜达熟悉一下新身体，怎么女子处事如此艰难？这纸人身子打出的拳头怎么跟欲拒还迎似的？大师，大师，快救我啊！他们调戏我，光天化日之下调戏良家妇男啊，不，良家妇女啊！又来个更绝的，小美人儿，一个人啊？跟哥哥们去喝杯茶，听听曲儿如何？阿弥陀佛，诸位施主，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欺辱弱女子是要下拔舌地狱的，勿造口业，勿行恶举。出家人，我最喜欢的就是你这种看起来清冷高洁的出家人了。不知道撕开这层皮，里头是不是也跟摇鸟一样？臭娘们儿，敢动手！啊！我的手！阿弥陀佛，出家人慈悲为怀。但倘若施主听不懂佛经，我也略懂些拳脚功夫，或许能帮诸位开悟一二。大师，您太厉害了！走了。大小姐这身手
哪里需要人保护？真来了。瞧着比昨晚更不好亲近了。他身后那女子是谁？走路怪里怪气的。让开，都让开！没看见我家大小姐来了吗？急什么急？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不与傻子计较。仙师，您来了。今日只算3卦，在此也与诸位结个缘。我叫江度生，度生度死，度人度鬼的度。真的假的？好大的口气！度生度死，他以为他是观音菩萨吗？哼，怕不是个疯婆子吧？阿晨，快看，就是她，昨晚那个姑娘。这样的性子还真是坦诚。这姑娘还挺不谦虚的。3卦可问生死迷途，可解困厄疑难，可断未明之缘。现在开始。姑娘，你刚才说你能渡鬼？这面相绝非善类，且业障缠身。我家最近不太平，自从我那儿媳妇走了以后，家里就闹鬼，半夜总有女人哭声。大师，你能抓鬼吗？多少银子我都给。把你儿媳的生辰八字写给我。此八字显示命主乃自缢而亡，且是含冤负屈、怨气冲天之象，对吗？对，大仙，您真是神了。他是不是有什么心愿未了？怎么样才能让他安生啊？他并非有心愿未了，他是怨气难平，要带你们一起走。尤其是你。大师，您得救救我，救救我们全家呀！你额窄眉蹙，心胸狭隘，宽高无肉，刻薄寡恩，法令纹深垂，最善诛心。你那儿媳生前怕是没少受你搓磨刁难，最终被你逼得走投无路，才一根麻绳了断了自己。我说的可对？你胡叫，血口喷人！我看你就是个装神弄鬼的骗子！想走？问过我家大小姐了吗？你可知道敢欠修道之人银子的后果？轻则霉运缠身，重则……那厉鬼说不定今晚就趴你床头跟你算账。多少？看你死期已现，命不久矣，这卦收你1钱银子便好。大师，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是我以前糊涂对他不好，求求您大发慈悲，救救我吧，我还不想死啊！我度苍生苦劫，可惜独独不度恶人。这一卦已了，银钱放下，请吧。救救我们全家呀！大师，您说您渡人，那您能帮帮我吗？何事？我心悦一位姑娘，两情相悦，可我娘嫌她家穷，怕拖累，以死相逼，坚决不允。我既不能违逆母亲，又不愿辜负所爱，心中煎熬。大师，我该如何是好？你如今以何为生？可有功名在身，或有一技之长，可傍身立业？在城西礼记书铺做抄写活计，前年考过童生，院试落底，除了识得几个字，
并无特别记忆。东南方向100里外，或有文书、账房之类职缺。待你经济稍宽，能独立支撑门户，不再全然仰赖父母鼻息时，再携真心与能力归家，与你母亲坦诚相商。届时，你已证明自己可担风雨，可养妻儿，她心中恐惧自会消减大半。多谢大师指点迷津，我明白了。此卦只收一文，剩下的就当我祝你早些如愿。待如愿那日，定请大师来吃酒。路在脚下，好自为之。移动的紫气以及钱袋子，终于来了。算什么？不算卦，但想请姑娘抓鬼。此处人多眼杂，不便细谈。不知姑娘可否移步到楼上雅间一叙？可以。今日3卦已毕，3日后我会再来。有心求解者，届时请早。江姑娘喜欢用些什么？有什么忌口的吗？不忌口。江姑娘，我想请你帮我找一个人的尸骨。谁的？抱歉，暂时不能告诉你。哦，那我也没法和一个连基本坦诚都做不到的人合作。不知逝者何人，不明前因后果，恕我无法接受这般不明不白的委托。好，但今日所言关乎重大，请姑娘务必守口如瓶。好。我要寻的是我娘的尸骨。你娘？你母亲的灵柩难道不该奉于皇陵之中，受皇室香火供奉吗？你是如何知道我娘的身份？只准你派人暗中尾随查探于我，就不准我派鬼稍稍了解一下你吗？没错，就是本鬼查的，厉害吧？这丫鬟竟是鬼！江姑娘见谅，派人探查实属无奈，事关重大，不得不谨慎，需确认姑娘并非对方派来的耳目。现在呢？你不是？我可以帮你寻你母亲的尸骨。多谢，需要什么，姑娘尽管开口。报酬方面，多少银子都可以。我不要银子，我要你每个月圆之夜准时到我的住处，与我在同一房间内待上一整夜。阿晨，你听见没有？他这是连名分都不打算给你啊！就要你每月去他府上同处一室。你可是堂堂国公府世子，岂能自甘堕落，做这等面首都不如之事？江姑娘，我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这具身体命带煞气，需借他身上精纯紫气中和平衡，尤其月圆阴盛之时，必须有他在旁方能安然度过。但这牵扯到自身弱点，岂能轻易告知一个尚在试探合作的陌生人？实不相瞒，我虽自幼长于佛寺，佛门讲究戒除贪嗔痴，我于其他诸戒或可守得，唯独于这色之一字上，六根未能清净，起了执念，犯了戒。许是自幼少见外人，一旦还俗入世，见这红尘繁华，锦绣人物，这点痴念便如野草滋生，难以遏制。尤其每月月圆之夜，阴气盛而心魔动，格外需要凝视世间至美之容颜，以慰藉心魔，平复妄念。寻常姿色效用不佳，须得如世子这般面如冠玉之容，方有镇定之效。故而只需世子每月15与我房中静坐一夜，
允我观安瞻即可。此乃治病需药，无关风月，世子不必多虑。若信了这番鬼话，谢晋臣3个字倒过来写。你这叫什么理由？看脸治病，还非得是阿晨的脸？我长得也不错啊，你怎么不找我看？大师这瞎编的功力绝了！江姑娘这病倒是别致得很。既然姑娘需要的是药，而非金银，这每月1夜的谢定，是否该有些额外的保障？比如，姑娘是否也该证明，你确实有能力找到我想找的东西？她有所求，且在自己身上，这便是我谈判的底气。他不追问真假，敏锐察觉筹码，是个聪明人。可以。世子希望如何验证我的能力？很简单，3日后，你随我去一个地方。若你能解决那里的问题，我们的合作便按你提的条件开始。好，地点、时间。届时我会派人接姑娘。好。这家的糕点师傅手艺尚可，姑娘不妨尝尝。江大小姐在佛寺清修多年，为何突然决定下山还俗？和这些心思九曲十八环的聪明人打交道，真比直面厉鬼还要费时。谢世子，你怎么知道我是江家大小姐？自佛门归来，又恰好姓江。在这长陵城内，符合这2点的，除了礼部尚书江大人府上那位自幼寄养寺中的嫡长女，谢某实在想不出第2人。江姑娘不吃了吗？谢世子，我不喜欢和聪明人一起用膳。江姑娘，我家世子命属下送来。世子还说，下一回他争取做个不怎么聪明的。大师，这我能吃吗？可以。好吃！大师，咱们这是去哪儿啊？不回府吗？抓鬼啊！现在大白天的，个短命鬼，自己活腻了上得吊，关我们什么事？死了还不安生，天天闹！我告诉你，你再敢弄出动静吓唬我，我明天就去请金山寺的大师来，打得你魂飞魄散，永世不得超生。不知悔改。今日算卦时的恐惧，并未让他生出真正的忏悔。大师，咱们这是要帮着恶婆子收了他儿媳妇。食盒拿来。怎么了，大师？您不是说随我吃吗？饿了，垫垫肚子，等天黑。我那个，我都吃完了。王大壮，你很不错，你是第一个敢抢我东西吃完的鬼。大师，冤枉啊！是您自己说我可以吃的，您没说不能吃完啊！我让你吃，没让你吃完。
过来，天黑之前，你去里面盯着，看看那怨魂的状态，以及这家人的诚意。我去吃碗面。大师，我没有身体，现在是魂体，大白天的。拿着，能帮你遮掩些许阳气，撑到日落没问题。去吧，这是你将功补过的机会。大师救命啊！吓死鬼了！里面的女鬼煞气冲天啊，眼睛血红的，我就多看了一眼，差点就真散了。别废话，捡要紧的说。大师，王婆子请了个半吊子道士，想镇尸封魂，把他困死，结果道士符画错了，埋的位置又冲了煞位，不仅没封住，反而把那女鬼的怨恨全激出来了。现在那屋子怨气浓得化不开，女鬼快化成厉鬼了。王婆子怕归怕，嘴里还在骂她儿媳妇是扫把星。你恨他们，是因为你曾信过情，盼过好，是因为你心里本是个会痛会爱的人。杀了他们很容易，但之后你的恨会消失吗？不会，它会变成更深的枷锁，锁住你自己。他们作恶自有因果孽报，阳间的牢狱、阴司的刑罚一样不会少。但你若亲手染血，便是将你自己苦主的身份变成了与他们无异的凶徒。到了阎罗面前，你这一身苦楚反会成为你亲手造的杀孽受罚。我并非劝你放下仇恨，去你该去的地方，将你的冤屈、你的苦楚，完完整整呈于判官之前，让王家母子活着，在阳间受尽唾弃、恐惧、病痛和贫困的折磨。而你清算完毕，卸下重担，可重入轮回，得一个干干净净的来世。这才是对你而言最干净的报酬。选择在你。你若仍执意要此刻了结他们，我也不会再阻。他们真的会有报应。王婆子印堂死灰之气已凝结不散，不出半月必遭病恶缠身，受尽折磨，呕血而亡。此乃他平生口业与恶行反噬，无人可救。至于王富贵，他眼泛灼黄，山根断折，泪淌黑线。往后神志渐昏，嗜酒如狂，不出半载必醉死于阴沟污渠之中，尸身难全。好，真好，这样就够了。我不要他们立刻死，我还要他们活着受罪，慢慢还，然后再去下头接着还。大师，送我去该去的地方吧。这辈子太苦了，若有下辈子，我不要大富大贵，只求爹娘慈爱，家庭美满，平安顺遂。好，闭上眼睛。李秀娘，以此门为界，前尘旧怨，皆留此案。等等，此物无大用，仅是一点心意。带着它，愿你来世如这桃木逢春，得遇暖阳，枝繁叶茂。李秀娘，前路已尽，去吧。您真善良。这样啊，那善良的我，现在也顺手送你下去，如何？不要啊，大师，使不得，我还没玩够呢。这花花世界，
我还没给您当牛做马报答恩情呢，让我再留几天，就几天。杜生，正巧来为你引荐一下，这位是纯公王府的处世子，也是婉晴未来的郎婿。这张脸与婉晴有3分相似，气质却截然不同，视我如无物，倒是与传闻中怯懦的江家大小姐大相径庭。燕昭勿怪，杜生他刚回府不久，许多规矩还在熟悉，若有失礼之处，我代他向你赔不是。无害，将来都是一家人。姐姐，方才在门口见着楚世子了。姐姐留步，我有几句体己话想跟姐姐说。今日燕昭哥哥前来下聘，府里上下都很欢喜。这桩婚事虽是阴差阳错，但如今既已定下，便是关乎我们江家女儿生育的大事。姐姐才回府，或许不知长陵城人多口杂，妹妹别无他意，只是希望姐姐日后寻常遇见能稍稍避忌些，尽量莫要与燕昭哥哥单独接触，以免惹人非议。毕竟姐姐方从佛门归来，若是惹出闲话，也徒惹父亲母亲烦心。姐姐能明白我的顾虑吗？江婉晴，你好像搞错了一件事。第一，这婚事不是阴差阳错，是你们抢去的。我对你们费尽心思抢去的东西没兴趣，更没兴趣碰，所以让开，你挡着我回去的路了。你站住！你这话什么意思？谁抢了？我和燕昭哥哥。好狗不挡道。你粗俗。好狗不挡道，这样够文雅不粗俗了吧？能听懂了吗？能让开了吗？放心，你那未来夫婿在我眼里跟路边的石头没什么区别。不过抢来的石头可得看紧了，毕竟能被轻易抢走的未必是什么好东西，也未必真就属于你。大小姐，许夫人过府来了，夫人请您去前厅见客。知道了。大师，大师，带上我呗，我也想去看看热闹。进去吧。多谢大师。杜生不愧是自幼受佛法熏陶的，这通身的气度沉静安然，言行举止更是妥帖得当。依我看啊，许多所谓的大家贵女，怕是都比不上这份从容呢。许夫人过奖了，杜生刚从寺里回来，许多规矩还在学，当不得如此夸赞。江姑娘来了。许夫人，江夫人，说来不好意思，我一见杜生这丫头就觉得格外投缘，心里喜欢得紧。不知今日可否请杜生去我们府上坐坐，说说话，也用顿便饭。是啊，我一见许夫人也觉得无比亲切。既然许夫人盛情，杜生也愿意，那便去吧。只是杜生刚回来，若有礼数不周之处，还望夫人多包涵。江夫人放心，我定把杜生当自家孩子看。
那咱们这就走吧，马车就在外面。江姑娘，实在抱歉，冒昧前来，又以这般借口将你请出府。无妨。可是许一硕之事有了进展。是，一硕的兄长前日连夜兼程，已将他的尸骨运回了长陵。另外，大理寺那边已将王睿从任上所拿，马不停蹄地押解回京，眼下就关在大理寺狱中。而王睿自被抓获起，便矢口否认杀妻，他只承认自己豢养外室，被一硕发现后发生争执，但他坚称一硕是当时气急攻心，突发心急而亡。他因害怕我们许家追究，前程尽毁，才一时糊涂，对外谎称一硕未去世。他坚称自己绝非故意杀人，只喊冤枉。原本我们想请最好的仵作仔细验看一硕的遗体，希望能找到铁证，可谁曾想那天水城地处南方，气候本就潮湿，一硕的遗体竟已大半腐化，只剩下一具骨骸。大理寺的仵作已仔细查验过那具骨骸，回报说骨骸完好，未见任何明显外力所致的痕迹。从骨相上看，死者生前似乎并未遭受足以致死的严重外伤。尸骨无外伤？对，一硕明明是枉死，王睿那畜生也承认了争执，可骨骸上偏偏找不到对应的伤痕，这让我们不得不怀疑，这具骨骸究竟是不是一硕的？可仵作推断，那骨骸的主人是位年轻女子，年龄与一硕去世时完全吻合。有意思。许夫人，可否带我去看看那具骨骸？那骨骸如今作为重要证物，正存放在大理寺的殓房中，由专人看管，等候复审。外人怕是不便轻易查看。既是关键证物，存疑之处更需理清。我有办法查验一些常人难以察觉的痕迹。好，我让我家老爷想办法安排。只是大理寺规矩森严，可能需要些时间打点。无妨，我可以等。到时候顺带会一会那位坚称自己冤枉的王睿。姑娘是说，骸骨或许能欺瞒仵作的验尸刀，证词或许能蒙蔽堂上官员的耳目，但活人心中有鬼，真话未必藏得住。好，我这就去安排，争取能让姑娘见上那畜生一面。江姑娘，有劳久候。在下已与大理寺少期交涉妥当，可拨出半个时辰，允姑娘前往临房查验。半个时辰足矣。只是那位少卿严明，为事公正，防止节外生枝，他需亲自陪同前往，全程在场，怕是会扰了姑娘清静。无妨，有人在场见证，再好不过。马车已备在侧门，姑娘请随我来。姑娘，抱歉。少卿大人有令，只允江姑娘一人随我入内，还请在外稍候。你在外边候着。谢建成，这位世子爷怎么哪儿都有他，还偏偏是大理寺少卿。这种被恶鬼缠上的感觉，在这森冷之地竟格外鲜明。江姑娘，又见面了，真是巧了。阿晨，江姑娘，你们认识？认识。不认识。
南巡，江姑娘，请。不必了。骨笛至色，毫无共鸣。魂体对自身遗骨应有的牵引与悲痛，在这里丝毫感受不到。这不是许一书。王瑞那畜生，他竟敢用一具不知从何而来的骨骸冒充遗书埋在衣冠冢里，他到底把遗书的真正尸身弄到哪里去了？少卿大人，我现在可以去见见王瑞吗？可以。这白衣女子是谁？为何她站在这无主之地，竟让我觉得比面对刑具还要心慌？许兄，是我错了，我不该瞒着遗书的死信，可我当真没有杀他呀。那日我们为外史之事争执，我一时情急推搡了他一下，谁成想他竟突然捂住心口倒下去，没了气息。你既说他突发心急死于内室，当时情景想必记忆犹新了。是。那你告诉我，许一书生前可曾有过任何心疾病史？可曾长期服用护心丸药？若有，你作为夫君定也知晓；若无，这突发心病从何谈起？这或许是他自己也不知道的隐疾。好，即便是有无人知晓的隐疾，那我再问你，突发心疾从发作到身亡，其间痛苦异常，声响必不会小。你当时就在他身侧，他倒下前可曾发出痛呼？可曾有五心翻滚之状？我当时吓坏了，记不清了。王瑞，你可知人死之后，若魂魄不安、怨念凝聚，会如何？他会徘徊不去，带着死前的恐惧、不解，还有对你浓烈的恨。他会一直跟着你，看着你如何用谎话欺骗他的亲人，看着你与新人欢好，看着你夜夜是否能够安眠。妖言惑众，这世上哪有鬼？没有吗？一树，真的是你。鬼啊！别过来！你别过来！不是我害你的。王瑞，你还记得吗？那日在徐府后园的梨花树下，你拦住我弟尸爬，紧张的手心全是汗。我王瑞对你一见倾心，此生非你不娶。若得你为妻，必珍之重之，爱之护之，此生绝不相负。后来，你3书6礼，郑重求娶，在我父母面前，你跪得笔直。你当时清清楚楚地说：“我王瑞在此对天起誓，此生唯有一说一妻，绝不纳妾，绝无二心。若违此事，叫我天打雷劈，不得好死。”王瑞，你告诉我，那天打雷劈不得好死的报应何时才来？对不起，遗卓，对不起啊，我真的没想杀你，那一推我只是气疯了，我没想让你死，我该死，我混账！畜生！那我妹妹真正的尸身，你到底埋在哪里了？在我府中院子里那棵梨树下，我怕事情败露，找了个病死的年轻女子，给了钱，把尸骨
埋进一硕墓里冒充他。少卿大人，凶手供认不讳，杀人过程、掩盖手段、真尸下落均已明细，此案可否了结？好凌厉的手段，不费一兵一卒，单凭一具魂骨和一道障眼法的雷符，便彻底击溃嫌犯的心理防链。这女子的底牌究竟还有多少？人证物证俱全，供述清晰，自当了解。本官即刻安排人手，前往天水城找回许一安的骨骸。王瑞数罪并罚，必按律严惩，绝不姑息。江姑娘，可否让一硕跟我回府？许一地些魂体虚弱，需在敌中静养。待你们寻回遗骸，妥善安葬，了却尘世执念时，再唤我前往。届时，我可助他与家人做最后告别，送他安心往生。多谢姑娘，待寻回妹妹遗骸，必第一时间告知。阿兄，别难过，凶手伏法，我心已安。你们要好好保重。若无事，我便告辞了。江姑娘，我们之间3日后的约定就此作废。经过今日，你的能力我已亲眼所见，毋庸置疑。忙了一上午，想必也耗费心神。不知江姑娘可否赏脸，一起吃顿便饭？他主动示好取消试探，显然已认可了这份价值。有大理寺少卿的庇护。好。南巡，振作些，处理好后面的事，别让二老再受刺激。我明白，今日谢了。江姑娘，大恩铭记于心。您既与阿晨有约，我便先行一步。江姑娘，你才回长陵不久，此地人多眼杂，若被人瞧见你我同行，恐有碍姑娘清誉，是否需要？世子多虑了，我行事但求问心无愧，若因畏惧人言，便裹足不前，遮遮掩掩，反倒落了下乘。旁人如何看如何说，与我何干？好一个问心无愧！长陵城里的贵女，哪个不是被规矩礼教束缚得死死的？她倒是活得通透自然。江姑娘豁达。剑尘，这么巧，这位是江姑娘。你哪位？江姑娘，这位是纯亲王府的楚燕昭，楚世子。燕昭，听闻你已去江家纳采提亲，那这位江姑娘，按理当是你未来的姐姐。哦，原来是楚世子，昨夜见过，怪不得有些眼熟。昨夜光看她眉眼处气韵纠缠，忘记看她生的何模样了。无妨，近臣与江姑娘这事，燕昭，抱歉，我们时间有些紧，就先失陪了。自然，二位请便。谢近臣此人疏远静静，尤其对女子更是刻意保持距离。这位江大小姐能让她另眼相看，甚至并肩同行，有意思。大师，门口撞见那小白脸，就那个什么楚世子，我看他看您的眼神，可不像带着什么好意。面上笑得跟朵花似的，底下指不定藏着什么算计，假模假样的。跟在我身边才几日，都学会看人面相，断人吉凶了。那不是近朱者赤，近大师者眼亮嘛，天天耳濡目染的，小的这纸糊的眼珠子也得擦亮点，不是？请。
看看有没有什么想吃的，随意即可。多点一份给他。好，其中这几样分量备得足些，再另备一副碗筷。你倒是心善，那日他举止轻佻，换了旁人，即便不打得他魂飞魄散，也该施以惩戒。你不仅留他在身边，还顾及他这点口腹之愿。他居然能看出我是那日的鬼！你能看得见鬼魂，不是依靠法术显形，而是天生目力异于常人，能窥阴阳，还是另有依凭？看得见，有时起，便能偶尔看见一些常人看不见的影子和行迹。起初不明所以，颇受困扰，甚至险些被误认为患有癔症，心智有损。后来遇见一位云游四方的高人，他与我这串年珠，言其可镇守魂神，安魄定志。佩戴之后，虽依然可见，但他们多数会主动避开我，倒也清静了不少。可否一观？确实是好东西，以温和的纯阳灵力萦绕你周身，形成一层无形的屏障。寻常阴魂本能不许此气，自会远离。炼制此物并刻下这些符文之人，不仅道行精深，更深谙中和之道，用心颇为巧妙。难怪许一硕现身之时，你虽有亚色，却无寻常人应有的惊惧慌乱，原是早已见怪不怪。你的诚意，我感受到了。现在可以开始说正事了。想必我母亲的身份，你已有所耳闻，我便不再多说。我母亲产后缠绵病榻，不过数年便香消玉殒。此事明面记载，长公主医治葬入皇陵。然而，经过我多方查证，方得知当年送入皇陵的，并非我母亲真正的遗体。那盗走你母亲遗体之人是谁？是我父亲。他暗中调换了我母亲的遗体，将真身藏匿了起来。而皇陵之中，只是一具精心准备的替代品。谢国公，皇家秘事，知道越多，死得越快。我只需知道委托内容和目标即可。你母亲的生辰八字可有？最好是精确到时辰。昆玉南清，离火引宗。你母亲的遗骨不在北地，卦象与灵犀所指，皆在南方，而且其气机藏匿极深，有强大的外力或特殊地势遮掩，隔绝天机探查。你父亲当年怕是请了高人布置，绝非随意掩埋。要找到确切位置，仅凭八字推算远远不够。确实，这些年我从未停过追查。我曾7次潜出身边最顶尖的暗卫，沿着父亲南下的路线暗中尾随。可每一次他们即将触碰到那片地域的边界时，就会被无形的屏障阻隔。有时是山林间骤然涌出的浓雾，我的人会在某个河湾突然失神片刻，待清醒时，父亲的踪迹便如同被凭空抹去，干净的仿佛他从未来过。此事有你。怎么了？此事很急吗？急也不急，我已等了10数年，不差这几日。好，那你再等2个月，待我从江家脱离出来之后，便陪你走一趟南方。脱离江家，原以为他会筹谋争夺，未曾料到他的棋路竟如此干脆利落。好。
不合口味？不是，只是每次一到月圆之夜，胃口便会莫名变差。晨起时还好，过了午时更甚。今日是15，那我今晚早些过去。不错，觉悟颇高，懂得体恤同伴。谢世子，就冲你这眼力见，哪日若不想当这劳什子世子了，应付那些繁文缛节、人心鬼域了，我们南禅寺的后山门倒是可以考虑为你开上一开。出家，青灯古佛，敲木鱼。江姑娘说笑了，既然胃口不佳，这些点心可还勉强能用些，或者我让人换些更清淡的汤羹。不用了。时辰不早，我该回去了。我让护卫驾马车送你回去。多谢。大小姐，您回来了。老爷和夫人正在花厅等您。带路。杜生，你回来啦？可用过晚膳了？要不要让厨房再备些？哼，一天天不着府，就知道往外跑，像什么样子？啊，有事说事，没事我可不是专程过来听训的。反了你了！杜生刚回长陵，出去走走看看无妨。日后出门多带些人，免得爹娘担心。老爷消消气。对了，明日是永宁郡主府赏花宴，帖子早送来了，娘让人给你裁了新衣，待会儿送到你院里，明日穿戴得体些。好。站住！你妹妹和楚世子的婚事已经正式定下，明日赏花宴，长陵有头有脸的人家都会去。你去了，该知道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莫要丢了江家脸面，更不要节外生枝。孽障！你看看他这副目无尊长的模样，夜半翻墙出府，如今更是这般态度，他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爹？大小姐，小环，去给我找2床被褥来。是，奴婢这就去。可以了，下去吧。今晚无论听到什么动静，不必过来，夫人送东西来收下即可，不必唤我。是。大师，您这么看着小的，有何吩咐？过2日，等许家寻回许一硕遗骸，了却执念，我便送他入轮回。你呢？你的执念是什么？想报仇？有牵挂？还是不想走？要不，趁这次机会，和他一起走，黄泉路上有个伴儿。不要！大师，您不能赶我走。我很有用的，您让我再多伺候您几天吧。要不我去替您吓唬您那个妹妹，让她夜夜做噩梦；或者我去您父亲书房吹几口阴气，让她难受难受。松开！别扯没用的。你真正的执念到底是什么？我就是个短命鬼，生前没作恶也没积德，稀里糊涂死了。我最大的执念就是不甘心，我想再活久一点，看看世间热闹，尝尝没吃过的好东西，哪怕是现在这样子。当然，如果能帮到大师更好了。大师法力高强，跟着您肯定有热闹看。这执念倒也纯粹的可笑。行吧，等我从江家脱离之后，
身边确实缺个打理杂物的管事。不过，鬼魂之体长期滞留阳间，依附纸人终非长久之计，与你魂魄有损。我可以，大师，选我，我机灵，端茶送水，跑腿传话，我啥都能干。您就让我再玩几个月。行了，别嚎丧了，我还没死呢。去，让人给我烧些热水来。好嘞，大师您稍等，小的这就去，保准水温恰到好处。银煞之气越来越压不住了。这谢金晨这狗东西，不是说会早些过来吗？现在都什么时辰了？怎么才来？亥时3刻，我以为这算早了。你坐那么远，是觉得隔空就能治病吗？是我思虑不周。你怎么了？他身上的紫气竟然能压制阴寒煞气，想过它管用，没想过这么管用。你过来。我要怎么帮你？你把手伸出来。好病，像千年寒玉。紫气镇煞，外煞引动，他身上的煞气反哺了我的本源。怎么样？可有好转？若是不行，你要恩将仇报。我是怕自己命格中自带的煞气，贸然接触，恐将煞气过度给你，反令你更添苦楚。就你体内那点煞气，进来就被我体内的，哼！糟了，一不留神说漏嘴了。你体内也有煞气，且每逢月圆便会如此发作。江姑娘，你早就知道了，对吗？知道我身上有煞气。你每月15让我过来，根本不是为了看什么莫须有的病，而是从一开始就是冲着借我这股气来的，对吗？不然呢？谢世子难道以为我真是闲得发慌，每月15找你来看星星看月亮？你命带紫薇，贵气天成，却又煞气缠身，阴阳交织，乃是世间罕见的镇煞之体。恰好我体内也有些不太听话的东西，每月须得借你几分贵气镇一镇。你我各取所需，互利互惠。之前说看脸治病，可没说谎。你这张脸，连带你这身命格气运，确实能治我的病。放心，对你无害。你这紫气源于命格，生生不息，借我些许镇压阴煞，于你而言，或许还能减轻些煞气孤客之相，算是互益。至于你身上的煞气，全当我心善，顺手替你驱除了。他根本就是一只早就盯上我这颗人形药材，步步为营，就等着月圆之夜采摘。不过，这种基于明确需求和能力交换的关系，比那些虚无缥缈的算计更让我觉得可控。谢世子，更深路重，男女大防，你就将就将就，在这脚踏上凑合一晚吧。好一个男女大防，江姑娘都这般体恤了，谢某岂敢不从？谢近晨是故意把被褥给我盖回来的，报复我让他睡脚踏，还是单纯怕我在着凉？以内人心眼多的程度，前者的可能性似乎更大些。大小姐，您醒了吗？夫人遣了赵嬷嬷过来，说是要为您梳妆打扮，待会儿好去永宁郡主府的赏花宴。让她进来吧。老奴给大小姐请安，夫人命老奴来伺候大小姐梳妆。有劳。
长陵城的贵女，老奴也算见过不少，可大小姐这般容貌气度，竟似天上明月，半点不输他们。走吧。哎呀，杜生，你这一打扮起来，娘都快认不出来了，真是不输长陵城任何一家的贵女。过誉了。娘，您就只知道夸姐姐。女儿今日这身衣裳头面可是挑了许久，您都还没仔细看呢。瞧你这孩子，还吃起味儿来了。我们晚清当然也是顶顶好的，这身樱粉色最衬你，娘看着就欢喜。走吧。好了，快走吧，别误了时辰。素雅、杜生，哎呀，这便是江大小姐吧？真是好模样，这通身的气派，竟比画上的人儿还标致。可曾读过什么书，习过什么字？回夫人，自幼长于佛寺，不曾读过四书五经、女诫女训。日常翻阅最多便是佛宗典籍，闲暇时也看些抓鬼画舞、风水看局的杂书。抓鬼画符，差点忘了，这江大小姐是命格孤煞才被送去佛寺。江大小姐当真是性情独特，有趣的紧。你在看什么？你能看到我？既已身世，为何滞留阳间，不去往该去之处？我叫孟雪嫣，家父乃国子监司时孟清溪。孟姑娘，你是如何亡故的？说来怕姑娘笑话，我是自己从城外的落霞崖跳下去的。跳崖自尽？看着孟雪嫣的魂魄澄净，并无戾气怨念，不像是含冤负屈或被逼至绝路的样子，反而有种哀伤与惘然。江姑娘，我死后到处游走，偶尔能听到一些游魂地语。他们说，这世间有一些真正有本事的大师，心怀慈悲，会帮助迷途的亡魂了却执念，重入轮回。你能帮帮我吗？我并非贪恋尘世，只是心中有惑未解，有怨未了，无法安心离去。可以，你暂且跟在我身边，待此间事了再细说。多谢江姑娘，雪嫣感激不尽。他在跟谁说话？这道符保你免受阳光腐蚀，跟上。江姑娘，好巧。又是他，真烦。今日园中姹紫嫣红，贵女们无不精心打扮，唯有她一身清冷月白，不施粉黛，仿佛独立于这喧闹红尘之外。你哪位？第二次了。若说昨日酒楼初遇尚可理解，可今日特意换了一身显眼装束主动找我，他竟又来一次。他分明记得，偏要做出这般无视的姿态，绝对是故意的。江姑娘真是贵人多忘事，不过能成为第一个让姑娘记不住容貌的人，倒也是楚某的荣幸。那楚某便再自我介绍一次。
在下楚彦昭，家父乃纯亲王，昨日在酒楼与姑娘和近臣曾有一面之缘。哦，江姑娘留步。姑娘与谢世子似乎颇为相熟。楚世子有这般闲情逸致，操心我与谢世子熟与不熟，不如多花些心思想想，该如何去哄哄我那位妹妹吧。杜生，你去哪儿了？眼看就要开宴了，莫要再走远。赵嬷嬷，去将二小姐寻回来，别误了时辰。是。你看，那便是我娘亲曾嫣然。此人面相本属和善明理，福禄平顺，然而此刻代表子女的宫位暗淡无光，隐有断折之象。夫妻宫更是晦暗不明，隐显裂痕，近来必有剧烈争吵，且源头似乎也与子女之事脱不开干系。永宁郡主昭华县主驾到！谢谢娘。诸位不必多礼，快快请起。江夫人，这位便是刚从佛寺归来的江大小姐吧？果然气质出尘，不同凡响。郡主谬赞了，杜生，快上前见过郡主。江杜生见过郡主。哟，到底是佛寺里清静惯了，不懂咱们长陵城的规矩。见了郡主殿下，就这般点头了事儿。江夫人，您这掌家李氏是一把好手，怎的教导女儿礼数上？礼在心诚，不在虚行。佛前叩首万千，未必是真恭敬；人前弯折了脊梁，也未必是真尊重。我观夫人面相，家宅本应丰足，然眉间川字纹深锁，近期忧思惊惧过甚。鼻翼右侧蓝檀位引见赤丝，恐有财物暗损，或为亲近之人所累。眼角尖门色质，肤星不稳，非外因，乃内耗。与其操心他人礼数周全与否，不若先理顺家中账目，宽解心怀。火气太盛，伤身也伤人。啊！你胡言乱语什么？简直不知所谓！好了好了，不过些许小节，江小姐快人快语，倒是爽落。今日赏花为主，何必拘泥虚礼？江夫人，您这女儿颇有几分率真呢。谢郡主宽容。江姑娘，王夫人素来睚眦必报，若她在王御史耳边吹风，怕是对江大人不利。无妨，左右我看我那便宜爹也挺不顺眼的，他若因此头疼，我或许还能得些清静。姐姐，方才你与燕昭哥哥在那边说了些什么？咦，你竟没被他三言两语哄住，还跑来问我，比我想象中的倒是聪明了一点点。姐姐，我与燕昭哥哥婚约已定，还望姐姐往后疏远些，免得徒增是非。那我收回刚才的话，你还是挺蠢的。你看在你我尚有一丝血缘牵扯的份上，提点你一句，趁早与你那燕昭哥哥退了亲事，他绝非良配。我就知道，你突然回来没安好心，你就是觊觎燕昭哥哥。你休想，
我告诉娘进去。我佛慈悲，却渡不了蠢货。江二小姐对楚世子用情颇深，您这般直言，她怕是会怨恨于您。由她去，执迷不悟，即将自食其果。我的提醒只说一次。说起来，今儿这园子里的姑娘们，一个个真是花团锦簇。江夫人，您府上2位千金更是出挑，尤其是江大小姐这般品貌气度，从前竟藏在佛寺，真是可惜了。想必如今上门提亲的门槛儿都要被踏破了吧？哎呦，瞧我这记性，忽然想起一桩旧闻来。好些年前，江大小姐与醇亲王世子是不是还指腹为婚来着？当时可是传为美谈呢。只可惜后来，时过境迁，物是人非喽。王夫人说笑了，那都是长辈们酒后的戏言，当不得真。戏言，我可是记得真真儿的。当年江老爷子与老王爷交好，酒后指着说要结亲，多少人都听见了。对了，听说当时还交换了玉佩来着。怎么，江大小姐离京久了，这桩事便不作数了？这姐姐的婚事倒让妹妹成了去，也是缘分奇妙，佳话一桩啊。王夫人，您似乎对旁人的陈年故事格外上心。不过是闲聊罢了，江大小姐莫要介意。不介意，只是觉得夫人您的记性似乎时好时坏。记得住别人家10数年前的酒后戏言，却记不清我方才提醒夫人理清家宅，静心凝神。看来夫人此刻心火虚浮，肝气蕴结于目，怕是晚间又要多梦惊悸了。至于您说的姐姐的婚事妹妹成了，此言大妙。姻缘天定，人事纠葛，个人有个人的缘法。旧日一句戏言，如同春日落花，风过无痕。有人执着于拾取早已零落成泥的残瓣，还以为是珍宝。更何况我自幼长于佛前，聆听的是佛法梵音，见惯的是青灯古卷，心中所求早已非红尘俗世之小情小爱。王夫人以己度人，用后宅妇人的心思揣度于我，未免太小看我了，也小看了佛法。说得好，江小姐心性通透，见识不凡，果然非常人。旧事已矣，未来可期。今日赏花宴，只谈风月，不论其他。来，诸位尝尝这道新贡的蜜酿。江姑娘，您这般怕是彻底将王夫人得罪狠了。还有二小姐她债多了不愁，况且有些人有些事不是躲就能清净的。